山东地下大峡谷真的杀疯了，这哪是景区啊，分明是地心开的超级盲盒体验馆。外面热成行不走的五花肉，这里直接开启速冻模式，全年18度的天然空调房，夏天来这儿避暑，直接实现凉爽自由。门口的小飞龙可以直接抵达洞口，不让你多走一步路。而且为了应景，还打造了一个巨大冰箱，还有鲜花装饰，为你们打卡拍照，随手一拍就出片。你觉得这就够了 ？No No No， 这里有全中国最长的溶洞漂流，10分钟的河道，前一秒还在尖叫着上演现实版的《速度与激情》，下一秒就被溶洞美景美到合不拢嘴，简直就是属于山东人的避暑胜地啊！刷到就是赚到，手慢无速来。